你们大家各位好哦，光哥，那个今天2025年2月12号，礼拜三，星期三的，现在是下午的那个中午，下午2点钟的时候，刚刚讲错，2点的时候啊，就是那个刚刚拍的前一部的短视频影片，有提到说哦，我这几天4天要休息，所以不是说我人不见了，或者是我光哥发生什么事情，而是都休息了。尤其是像你们知道的，我的脚伤，然后在每天都有固定持续继续的跑回去那个新北市树林区的树林夜市去回诊了。那国术馆的那个老师傅老先知看，这目前哦已经算差不多要收尾了，算今天应该是最后一天啊，就是那个左脚是最轻微的啦。啊，右脚是最严重啊，目前就是每天回去给他看啊，对，这种那个贴药膏啊，帮那个用那个纱布这样子包起来啊，那个都好很多啊，就是那个老师傅老监师提出以后就是看完之后，就是每天不能太累了啊，也不能走太太长的路。有最重要是不能爬坡了，不能走那个爬坡那个山坡的路，嘿啊，就是跟你报告说这个脚的情况状况啊，还有喉咙已经算是那个好的差不多8、9成了。之前都那个今年2025年的那个农历的12年的那个前一天，就是那个除夕守岁，回到台北看到手去陪阿北珍重一整夜，吹风啊，喉咙那个真是痒。啊，咳嗽或者感冒，一般的感冒还好不是流感啊，对啊，感冒啊，现在看着好差不多，虽然喉咙还是有一点点痒，可是但已经完全的好差不多。如果有需要，会再回去看那个医院再回诊啊，就是有什么情况状况，还有那个就是最新的情况状况，我光哥我会在那个持续继续拍我光哥铁臂的短视频影片，还有我光哥铁臂的直播。来那个让你们大家知道，也让你们大家人来那个了解我光哥最新的情况，来了解我光哥最新的状况啊，就先这样子，谢谢。